Hey everyone, what's up? This is Alan here. 大家好，我是 Alan。今天呢，给大家介绍一款机械键盘，就是这一款 Keychron K5。这个键盘呢，是我大儿子送给我的圣诞礼物，已经到了有一些天了啊，我也用了一段时间，感觉还不错。键盘已经开箱，我就直接给大家看一下吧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键盘。这是一款全尺寸的超薄型的，同时支持有线和无线连接的机械键盘。它还同时支持 Windows 和苹果的兼容模式。这个按钮它有3档，就是有线、无线和关机。然后这边这个按钮，它可以控制兼容模式。那么如果你要切换到苹果模式呢，它还提供了额外的一套键帽，可以把这边的功能键替换掉。同时呢，还有2个功能键，这个 Escape 和那个灯，我已经替换了。有一个小工具非常好用，就是可以非常方便的把键帽取下来换上去。然后它的背板呢，全部是铝合金的，所以呢，这个键盘比较沉，不是很方便携带，但在家里用非常方便。这个灯呢，可以非常方便的在不同的 RGB 模式之间切换，很酷啊！但是对我这种老年人来说呢，就没什么用。然后整个键盘的触感还不错，打字这种触感非常清晰。我用它以后呢，发觉打字速度有比较大的提升，感觉非常不错。然后呢，因为是超薄型的嘛，所以我感觉对我手的压力也比较低比较适合我吧，应该说。说到键盘呢，我以前一直比较迷信 Logitech 的键盘和鼠标。这款 K810呢，已经陪伴了我很多年，现在质量还是杠杠的。有了这款 K5 以后呢，我就把它连到了我另外一台电脑上去。我的主力电脑呢就用 K5 了。那么比较这2款呢，我觉得它们各有优缺点吧。K810比较轻便，包里一塞，跟着电脑走，很方便，质量也非常好，用到现在一点问题都没有。不管是所有的键还是电池都非常好。然后它的整个触感什么的其实还 OK 啦，当然跟那个 K5 比起来还是有一定的差距。那么 K5 呢，我用了好几天了，我感觉它的打字的那种触感还是要比这个 K810舒服，然后打字速度明显也上升了。当然它是全尺寸的，然后就比较重不太方便。其他的话我觉得都差不多，我2个键盘都用，我都感觉都能适应。而且我特地选的都是超薄型的，对自己的手它的保护还是比较好的，就是不是太费手我觉得这2款键盘都不错。键盘呢就介绍到这儿，希望能对您有所帮助。谢谢您的观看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